大家好，我们今天来讨论如何配置 OpenCV 的 Python 的安装环境。我最终的目的是自己把一些 OpenCV 常用的操作，自己用 Python 来写一下，然后做成一个。一些参考文，参考，参考代码，这样以后做项目工程的时候，直接看我以前写的各个模块就可以了。这样可以加快自己项目的开发进度。每次，现在每次遇到问题的时候，都会从网上来找资料，来找示例。那样反而不太高效，因此呢，自己打算从头把 OpenCV 一些比较常用的操作，常用的一些示例自己去试验一下，写一下，都放在那儿，然后自己编程的时候，以后要用到哪一模块，就直接去找那个模块就行了。自己写的自己是比较熟的，也好理解。每次从网上东拼西凑那种，调试起来比较麻烦。从今天开始，我会一点点的写。今天呢，先把 Python 的环境搭建起来。我建议呢。不要在电脑本机上，使用它本地的 Python 系统来进行程序开发，主要是管理起来不方便，因为我们不同的应用程序所需要的一些 Python 包的版本是不一样的。因此，我们最好是用一个虚拟的 Python 环境来搭建自己的开发环境。我在这里边用这个 Anaconda，用 Conda 来作为开发环境。Conda 的安装就不演示了。Conda create 可以创建你的Conda 环境。这里有个例子，Conda create -n，你的环境名，然后加上你的包的依赖名，你这个环境所使用的哪些 Python 包都可以列在后面。这里边我创建了一个 OpenCV 的。名字叫 OpenCV 的一个 Conda 环境，就是 Conda create -n OpenCV 回车，就是之后就创建这个环境，创建之后实际上并没有进入这个环境，需要Conda activate OpenCV 来激活进入这个环境。我演示一下，我们用 conda env list 可以查看当前系统中有哪一些 conda 环境，有 base OpenCV，还有这些。我们随便进入一个 conda activate base，进入了，这样就到了 base 的这个环境，回到 OpenCV。这样就回到了 OpenCV 的开发环境。通过这种方式，就可以为每一个
应用程序创建，自己独立的一套，Python，开发工具开发环境，我创建这个环境之后，我又安装了 Jupyter Notebook。你可以到网上查一下怎样安装 Jupyter Notebook。安装之后，就可以启动 Jupyter Notebook。这边你 new 的时候，默认选项是没有 OpenCV 这个环境的，这个是刚建的那个虚拟环境，默认的只有它本地的 Python 环境。这个时候你就需要把那个你刚创建的那个虚拟环境加入到这地方来。我们先新建一个 notebook，名字叫做environment。解决那个因为虚拟环境到康大的方法，这个博客说的比较明白。第一步，创建康大的环境；第二步，激活进入到环境里面。然后安装这个 IPconner，之后呢，是用这条语句执行这个，就可以把你这个环境名加入到那个Jupyter Notebook 里面去。这个地方要改成 OpenCV。你把这两行放到你的环境下面去执行的话，就可以执行完之后，你再启动这个 Notebook，你就在这边可以看到这个 OpenCV 这个环境。接下来我们就要安装这些依赖库。我们用 OpenCV 常见的是 import CV2，对吧？这是因为我安装上了。如果你不安装的话，它这下面会提示模块找不到。你需要安装的包主要有这几个：OpenCV Contrib Python、OpenCV 杠 Python，这个就是 OpenCV 的。这两个都是 OpenCV 的，就是这 OpenCV 杠 Python 是最常用的那个。Matplotlib 这个是画图用的，也可以读取图像，SPLT。这样我们就可以来试验一下，读取一张图像，然后，这张图像读一下，plt 点 mshow。不对，
，sorry，不是鼹鼠。哎，是啊。啊。少了这个 pie plot。这边是啊，给一个 gray 的 color map，它这个图像本身就是一个灰度图像，是来自于 Kitty 数据集的。通过这种方法，我们就可以测试你这个环境有没有搭建成功。之后呢，我们再添加更高级的一些应用功能，比方说 PyTorch、Keras。啊，TensorFlow 那些东西。到现在为止，Python，如何使用 Python 来进行 OpenCV 开发的准备工作，就已经做得差不多了，之后就可以进行开发了。这边有一个比较好的 tutorial，OpenCV Python tutorial 来讲的如何来使用 OpenCV 这个库来开发你的一些应用。它这里面也有 machine learning。比方说 K-means 这个我是用过的。还有 Object Detection，这些都是非常有用的一些库。我们之后一点点的来进行学习。今天的任务完成，好，谢谢大家，再见。